现在要来介绍一部1986年的打字机，就是民国75年。哦，它是塑胶机身，所以它比较轻便。那它一样是日本制造的。首先，打字机最重要就是要看静止顺不顺畅。静止顺畅的话，这部机器基本上就还 OK。那如果静止不顺畅，那这部机器你可以不用收藏了，因为你每次要打字就很头痛。静止的测试的方法就是你轻轻的拿纸，轻轻的放下去，都不用做任何的调整，开始卷动，出来就很平。OK， 这就是一部好的打字机。那我们来听听看这一部的声音听起来怎么样？来测试一下红色。OK， 也没有问题。好，那听一下它的铃声好了。哇，非常好听哦。OK， 那测试换行拨杆没有问题哦。这换一行，换两行，换三行。可以看到这个叫做 margin， 两边的边界设定，就你一张纸放进去。一张纸放进去，我们要看它的那个边界，打字的边界在哪里，你就压下设定。OK， 这样就是可以打到这里跟这里。好，那它打到行末的时候就会响铃。OK， 好，这就是这一部简单的介绍。